猪猪准备要跟着大家一起开工了，要迎财神了。那我们要准备什么呢？一些饼干、糖果、汽水、水果。我现在桌上是很多喜糖，我觉得意思，我们就是线上开工。这个就是我们台湾非常具代表性的年糖。来，我们现在要拜拜，我放在这边，然后拜好兄弟以及一些金子。有金纸我才有五路财神的，不是五路财神，是好路寿的，把传好了，来迪家。然后接下来要准备什么？来，我们开始一起来拜拜。等我一下，线上的尊爵不凡的猪猪的会员们、猪猪的观众们，以及刚才有降落的新朋友、好朋友 V 鹏鹏，不生气的话，我们今天一起来开工拜拜仪式吧。我们先点香咯。来，各位先快点排队点香一下，要准备拜拜了。好，准备好了吗？大家香点好哦。对，你们香拿好，举高，不要去烫别人，知道吗？没有错，这个很重要。不要去烫人家的屁股哦，让神明会生气哦。奉请山神、土地、好兄弟，今天是阴历的2月3号开工日。然后戏女朱蒂卡今天诚心准备了饼干、糖果、金子，然后敬拜山神、土地、好兄弟，祈求保佑戏女株式会社今年营运顺利，事业宏图大展，员工皆能事事顺利。可是我没有员工那我换个说法好了，我们家的会员，我们家的尊爵不凡的客户们，尊爵不凡的专员、组长，我们崇高的经理人，以及非常非常尊爵不凡的总裁们，以及凌驾于他们之上的各位萌新们事业顺利，发大财，身体健康，万福金安。好，总之要烧3次。好，现在我们这是第一轮。现在开工拜拜，有些人会放鞭炮，但到底要不要放，取决于个人的习惯。好，我们像第2炷香烧的差不多了，然后我们来线上指教一下。我是迪卡豚竹鸡，然后今天用线上开工的这个方式，然后也带着大家一起体验一下比较传统文化的线上开工仪式，这样子。基本上也希望2025年在猪猪迪卡豚竹鸡的这个频道，然后任何的合作或者是企划或者是一些目标都可以顺顺利利达成，然后也希望可以祝福本频道所有的会员，所有的股东，所有的好朋友们都可以身体安康，事业顺利，平安顺遂，请神明保佑。那如果说可以的话，给我们一个醒杯，让我们知道我们可以开始烧花金子了，好不好？跟神明求一个醒杯，可以的话请给我们一个醒杯哦。好，笑杯。那这样子的话，那请问就是说我们需要再把香再多烧一些时间吗？如果是的话，请再给我一个醒杯。因为可能有新朋友来，所以神明希望可以带着新朋友继续烧一些香，那我们可能再让香再烧一些时间，待会再来看看能不能再求到一个醒杯，好不好？ A few moments later。 好，那请问一下神明，我们目前第2炷香应该也烧得差不多了，在这里想要跟你求一个醒杯，然后让大家就是事业顺利，飞黄腾达，顺顺利利，然后猪猪频道平安顺遂，然后也可以就是在今年拔得好头筹，然后大家都可以一路发，猪猪的频道也一路发，在这里也希望可以祈求一个醒杯。谢谢神明，果然是在等大家要把香烧完我们可以烧金子了。我觉得现在我们求到那个杯，然后我们就好彩头花花虾追了起来，我们神明的醒杯，让五路财神的醒杯，让土地公的醒杯玉皇大帝的醒杯，感谢各位谢谢各位神明的保佑我们这个花花虾追了起，保佑咱以4年本频道朱迪卡，本频道台湾 YouTuber 迪卡豚竹鸡的频道平安赚大钱，以及本频道的所有的会员股东们平安顺遂，一路发